今日咧就有一份主流报章咁喺头版报道，咁就话咧律政司以未经批准集结嘅罪名咧，起诉多名发起或者参加反修例暴动相关大型集会嘅人士。咁啊，声称咧根据该报嘅统计啦，喺已审结嘅案件之中咧，最少31人系即时入狱，咁啊占被定罪人数咧约84%，平均总刑期咧就系12个月。咁啊，該報咧又以2011年之前同類控罪作比較，咁啊，指當年咧法庭咧均以非即時監禁方式，咁例如咧自簽守行為或者罰款去處理噶。咁啊，該報咧引用咗一個咧曾經為律政司擔任主控嘅資深大律師布斯兒所言啊，咁就話咧示威暴力程度增加，法院係有權咧提高刑罰，咁啊認為咧判刑咧同埋人權保障係冇關嘅。咁不過咧，呢、这個份報紙咧，亦都引用咗一名所謂學者嘅批評啊，咁就話咧參與和平集會也被判監，咁啊反映咧相關控罪被武器化，被用作咧打壓集會自由咁話。嗱，點解呢份主流報章會有呢個報導呢？本人喺度當然就唔會咧揣測動機噶啦。咁啊，但係咧對於有關報導，我哋只可以講一句咧，唔識就嚇一跳，識嘅就得啖笑。因为有关报道论及的是公安条例中的未经批准集结罪，其实大家只要看看相关法例内容和罚则，即时就会知道上述报道内容到底是有几咁可笑的。根据法例，未经批准集结罪一经循公诉程序定罪是可处监禁5年，同埋一经循这个简易程序定罪是可处第二级罚款和监禁3年的。所谓呢、这个经公诉程序咁非常簡化咁去解釋咧，咁即係案件喺高等法院或者係咧區域法院上面審理，咁而所謂經簡易程序，咁即係咧喺呢個裁判法院度審理啦。咁事實係咧，無論經公訴程序定係簡易程序都好啦，未經批准集結罪咧，其實都係可以判監嘅。嗱，其實咧，本人係十分之唔明白嘅，點解會有人包括傳媒或者被告會去質疑罪成嘅犯人啊？點解會被判監呢？其实本身你犯这条法例呢，其实就有可能是被判监的了。现在被判监到底有几出奇先？第二点，资深大律师布斯在报道中其实都解释得很清楚的。未经批准集结罪是不设量刑标准的。法官是可以审视环境去调节量刑。这个呢并没有偏离案例的。至于有指涉及和平有罪集会的被告亦都有可能被判囚了。布斯尔就明确指出了，判决只是对非法集会的组织者产生寒蝉效应，还强调人权要在法律范围里面行使，不可以因为人权而违抗法例的。布斯尔的说法其实已经相当完美地 KO 了这个报道了。当然可能仍然都会有人不服气的，我作为负责任的评论员当然都要找回少少资料去补充。事实是早于2005年咁啊，香港终审法院已经裁定《公安条例》中要求游行前通知警务处长嘅要求系合宪。法例咧赋予警务处长酌情权啦，限制和平集会嘅权利。咁呢个咧亦系国际公认嘅适当做法。中院咧当时唯一指出有问题嘅咧，就系话咧《公安条例》中有关于公共秩序嘅定义咧过于广泛同埋含糊，咁咧有必要收窄。咁若果把公共秩序里面嘅含义收窄，咁解读为公共秩序，即 public order 嘅话咧，咁即系维持公众秩序同埋防止扰乱公众秩序，咁有关定义咧就会相当确切啦。咁如果警务处长喺行使酌情权嘅时候咧，只要系根据呢个原则行事咧，咁就符合咗呢个宪法目的。嗱，终审法院2005年咧已经有裁决啦，咪去到2019年咧都足足14年啦。一众违反未经批准集结罪的政客和游行集会搞手，不是想跟公众讲自己不知道公安条例是合宪，游行集会的权利是受到法例一定的规限啊。更重要的一点，2019年反修例暴动的暴力程度在香港是前所未见的，法庭判刑当然就要考虑实际情况，还有对社会有没有造成恶劣影响。即使涉案的游行集会是和平都好，但若果最终是衍生到其他暴力的事件，甚至是案发前后一段时间社会都有大量违法暴力行为的话，那么即是好像反修例暴动那段日子一样，法庭自然就要重判的了。这个是很基本的法律常识来的，我不明白有什么好质疑咯。以我本人的说法，这个其实就是将相对复杂难明的法律概念过度地去简化，
继而咧就将嗰啲根本唔应该直接比较，属于其他案件嘅判刑咧就进行类比，咁呢啲又系咪属于误导咧？嗱，老实讲，近日咧先后有多宗咧无理攻击香港司法独立嘅事件，咁啊包括英国最高法院两个法官啦，就辞任终审法院海外非常任法官一事咧，主动要求英国嘅政客介入干预香港司法独立，咁亦都有一啲香港嘅逃犯，好似罗冠聪或者系许智峰等等。咁啊，先后咧多次无理攻击香港法院，意图引起对香港司法嘅憎恨。啊，仲有啊，今次嘅报道咧，亦都令人有理由相信咧系针对香港法院而嚟嘅。作为中国嘅香港人啦，咁我哋都有责任咧企出嚟啦，公开驳斥呢啲歪理嘅，咁保护我哋香港法庭嘅声誉啦，同时都保护香港同埋一国两制嘅声誉啊。